封。封字共9筆。第一筆橫，第二筆豎，第三筆橫，第四筆橫，第五筆豎，第六筆提，第七筆橫，第八筆豎勾，第九筆點。左右結構。封的字義：密閉，使跟外面隔絕，封閉。密封。封口。封存。封條。封柱。封面。封底。封鎖。封頂。冰封雪飄。封山玉林。用來裝信、錢等物的紙套，信封。賞封。帝王把土地或爵位給予親屬或臣僚，封侯。封君，領有封地的貴族。封阜。封拜，拜官受爵。封典。封建。疆界。封疆。封域。封界。限制，孤步自封。帝王築壇祭天，封禪，祭天為封，祭地為禪。量詞，用於裝封套的東西，一封信。成。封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名詞。包好的或用來裝東西的紙袋。諭，賞封、信封、冊封。量詞，計算包裹或裝上封套物件的單位。諭，一封信。唐，高適送李小虎貶峽中王小虎貶長沙詩，無合題元素行類，衡陽歸雁幾封書。《紅樓夢》第二回，至次日早有雨村顯人送了2封銀紙，答謝恩家娘子。疆界。左傳，熙公30年，又欲試其西鳳。晉，杜預，注，封，疆也。成。唐代有封偃。動詞，密閉，合。喻，大雪封山，封住洞口。《後漢書》卷6，順帝紀，宜遠獻大珠，以求幸美，今封以還之。唐，白居易秦中飲，買花，水灑伏泥封，而來式如故。封閉，禁止使用。御，查封。史記卷6，秦始皇本紀，沛公遂入咸陽，封公室府父，還軍霸上。限制。喻，孤步自封。舊時帝王以土地、爵位、名號授給皇族或有功的人。孟子，告子夏，周公之封於魯，為方百里也。史記卷77，魏公子存，安離王即位，封公子為信陵君。醉土築墳。易經，繫辭下，古之壯者，後依之以身，壯之中也，不封不豎。唐，孔永達，正義，
不積土為墳，是不封也。禮記樂記，封王子比干之墓，釋箕子之囚。天子築壇祭天。管子，地數，封於泰山，禪於梁府。封禪之王，72家。夫厚，真假。國語，楚語上，是罪民利以自封而殖民也。三國吳韋超著，封厚也。唐杜甫封疾州仲服枕書懷36韻奉呈湖南親友詩，春草風歸恨，園花費獨尋。為冀中以破壞對手的通道而對其實施封鎖的下法。